算不必。因为我就是那种不会生产的人。男生怎么会生产？讲得好，真来对。但是我认为我是女生，而且我认为大家都是女生，每个人都是女生，对，好 ，OK， 好。还有什么？你看我多人画那个画，好，那现在我要画天空，天空那个很多变化都有变化的，先上一点水，那天空我希望它有这边蓝色，就是夕阳做的比那天气秀定。像我喜欢这种比较柔，但是柔中会带淡，这个它这是铅笔的，对，偏好，就是把写字写涂掉的偏好的写字写涂掉的。然后让它淡淡的，这样稍微淡对哦。但是你知道它对付它就有东西了，这样来理解，我们就硬化没有用，好对，好对。那我让这个把这个凸显出来，但是因为远刚好不要太多的白，你要让蜡变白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不要这么多白，把白点消失掉，让它自然的回色。那这个天空就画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如果你还不够喜欢，可以把它结束，可以好。那现在呢，干嘛呢？我们来画海平面。海平面呢，海平面很重要，它要撑出多大？好，来，我们现在找海平面的颜色。它颜色同样的话，看前面色彩比较灰，海平面我们要加点紫色，但是还是有些颜加比较暗的颜色，让它变得比较沉一点点。它色的比较薄一点，不要太重，这样子。甚至让它灰一点点，有没有？这个颜色，好了 ，OK， 好。那你看这样子画的话，它不会有那条水平线，好，那怎么办？你可以贴胶带，胶带这边，要不然就是说，到时候这个这样还是会，我们这样子它这个上面水还是会下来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让它稍不要这么的硬，太硬的话也不好看。让它跟天空能够慢慢的过渡是最好的。好，那来，好，有点白色，然后呢，我们不急着画这个上面的变化，因为现在上面这个水珠，上面有水珠变化，不小心跑上去就好，就不要管它。为什么？那是金鱼，金鱼喷水。好，来，主要是这个颜色要干嘛？这个比较偏的颜色要慢慢前面的调整，让它偏比较。然后呢，我们用这样子来衬出它的边廓，这样，浪边廓，浪要造型嘛，要造型，然后画的这个叫做利落一点。这个地方最好一次搞定。当然，你如果技巧没那么好，多搞几次没关系。现在你看，我运用这样子来留白，留上那个什么，就是海上的亮亮的效果万一没有觉得很好，你看把它画出来。波光粼粼啊！波光粼粼对，波光粼粼。然后记得水分不能越加越多，要不然它这个发会成水渍。所
所以水分要越化越少，因为上面已经有水分，这样才会融合的很好。就是控制水分，就会像今天的天气，今天的天气，但是记得前面不要留太多，因为这个不要留太多白，你留太多白的话很麻烦，太多你就留。你去换功力要你学习，自己多试，要多试，要多试。知道。那待会我们在上面还可以再继续画层次，现在先不管现在继续画层次，那越来越干了继续画层次，然后呢，在还没有完全干的时候呢，这个浪是靠这样子撑而已，这样是不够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画石头，你看先画出这个比较圆形，灰灰的对不对？在这个白的因为它现在有留了这个缘分，它跟它有没有关系？没有关系。还有这个机会，远的东西你让它不要清楚，你画的越结实，前面越难搞，你就应该把它画的随性。对，然后呢，几条都差不多，这边几条都，旁边，注意到它的造型的聚散关系、轻重关系，一定就是变化的意思。你没有变化就等于零。好，再来。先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要来画前面的部分，前面的一大块石头。这一大块石头呢，可以把它调个石头的样面，我希望它有点偏紫色。好，那这个是彩树。大面积的，它是什么？一大块石头，那我现在画是亮色的，那你不要一直在搞那个细节然后呢，这个颜色很单一嘛，我现在用土黄色来混进一点土黄色，画它的面，那亮面混进去，好，那接下来呢接近它的地方是比较重，对不对？拿下来，比较深的咖啡色，但是不要画的太，也是一样不要画太深，最好在实施的时候画。在实施的时候画的话，它会渲染它会有效果。不要画太深的，因为浪拍下来的话，它不会这么实的，不会这么实，它会涂到肉嘛，去稳低点，涂到肉嘛。这两种把它掉，这个位，这个位，那再画。好，现在呢，这个上面的石头很漂亮，对不对？来补拉面，补拉面补拉面，这个就是这样的。待会有些地方，先画这个，随便画来画，先随便画。那它长这样子，我画出来不会跟它一样，但是画起来一样很好看，是为什么？刚刚跟大家讲，所有东西都是力，穿透表象，我们得到最后就是力。什么意思呢？你看每个人都长得不一样，穿透表象，你听听他的心脏，好像高感叹就是这样的。所以我们常常是被那个表象给迷惑的，我们画本来就像，表象很像，但是你要抓住它的那个，不能讲太多次。同学我老师道理非常道理，非常道理，会遇到。但是听无嘛真好，我顶会讲，我就是要互你听。对啊。为什么？因为那就是转折，改天你透过实践一直画一个，有一天原来你讲的就是这种艺术，如是，是这种艺术，慢慢是安尼，安就对了，对，安就对了。这个你应该很有体会
这个种子啊，你看哦，我待会会把这个地方画的比较结实，这个地方所有的虚掉的关系，啊，就是强跟弱，这样了解是吧？那这个是很重要，这个是非常称呼的地方啊。水分太多了，小心推开，注意到这个碎感。那这个地方不需要那么白，我先全部把它划掉，不需要那么白。但是最好是偏暖色，因为旁边都是蓝色的。然后呢，你看这样子，跟这个里面不是有很多那种碎石子吗？珊瑚礁哈。然后呢，有时候水分太多，洗一些，让它煮的是这样子，这样也可以制造一些浪花的效果。你看，我说卫生纸也是很好用的哦。像这个基本上就会把它可以擦，趁它没有完全干的时候，这样把它旋开，它才有水汽啊，水汽，有些比较水汽，再旋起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颜色画得很通透、很漂亮。好，靠追菜的力量。那我们就可以花时间来处理这些东西啊，好，这个继续往下。这也是蜡的一部分，来，我们要看这个颜色，蜡卷起先堆雪。我本来要带那张作品给大家看，但上次那个是很久以前的中正纪念堂展览的作品，因为出版就是卷起先堆雪。对。我记得的话。好，那你看，让你如果说白东西的对比，当然要靠这些硬的东西去对比的。啊，现在，你看这个会干得很快啊，我待会就来，我想制造一些变化。那这个叫自然的变化，这是纸张没有刷到白白的，这是我压掉的，也很自然。按照它自己回色，它就不一样。但是人很奇怪，它本来就不一样，就很自然的，它就不要过的。对呀。像中国字，每个字其实虽然叫方字，但是每个字其实有它的造型跟变化。但是从小的学习把它写到方里面，所以它就都一样的。现在画这个，下这个浪，够深也深一点，就是它的比较偏绿色，偏浓郁，没事，画一画，就画的前面，就是这个翻涌的那个情况，这个抓重点画，然后它也是什么？也叫做律。意思就是说，今天你自己做了一个曲调，那个曲调是你自己做出来的一种曲调，那这个曲调呢，可能是非常紧凑的，非常紧凑的，非常合法。它可以是叫做惊涛烈岸，它也可以是这个刚才讲过光粼粼这种缓缓的，但是总之是律，不一样的律。那如果按照我们形象上看得到，就是深深浅浅，句句山山，大大小小。好，然后就碎两小，跟这个连在一起。然后画不能只靠技巧，有一件事情特别重要，就是说未成曲调先有情，你的神要先进去，现在在那个所有的那个古书的教学上，都会告诉我们这个是胸有成竹。但是我后来体验，我认为是更深入的体验啊。我说的不是胸有成竹，神在眼前。
胸有成竹的意思就是说，还没画之前，对不对？啊，我画有个概念的、有个想法、有个趋向，啊，意在之先。但是呢，我跟你讲，画画的时候、写字的时候，不知道要写什么，不知道画什么。如果说你是这样子的状态，那恭喜你，你是对的，因为永远是不知道。然后呢，在过程当中呈现，你不需要知道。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你知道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会去国外知道，当场我就知道，去那个地方去过，下次带你去讲给你去来，对不对？那画画其实是一个不知道，然后在不知道的过程当中，你充满了那个兴趣盎然，然后呢，你只要做一件事，什么事情？当然你要对你所画的东西，你要能够仔细观察、体会、酝酿，然后呢，你画一个地方的时候未曾取掉先有情，你的神已经先进去了，是那个神、那个感动、那个有感而发、那个内在的美感，它引领着你往前走。你的技法是应运而生，应缘而生，不是先练就了一套拳路来跟对方套式来套功来打好看，不是，那不叫艺术。艺术是永远是一起一会，永远是不可复制，来自于自发性。这个叫做艺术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继续。好，那现在我只要把石头画出来，跟上次一样，水落石出。好，那先给大家看目前的状况，还有多少时间？好像是好，先给大家看一下。颜色非常通透、简单、透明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没有看到的地方，我来看一下，看到了吗？要不然我怕我改天出去你们不认识我。我现在没有开冷气，可以把帽子拿下来。我跟人家开玩笑说，在我工作室上课跟这边后面上课是不一样的，不是，就不一样，就是说那边可以看到真面目，这边没有。好，来，你看啊，我也可以在上面做一个跳色啊，那都是很紫色的，做一个跳色啊，偏黄的颜色，但是不要这么多黄啊，偏灰灰的黄色啊，这个当做是我画面在另外一个石头，对，这就颜色不会单一嘛，好的。然后现在我要开始来画这件石头的暗面了哈，不要完全干，啊，不要完全干，完全干的话你接色会接不好。那现在选用扁笔，扁笔可以把水量扫开，而且可以大面积。好，来，我选择这个，你的修请的清楚，它不会干扰它，也不发挥它。不知道要看是什么，有些材质会很真，这个是比较光面的，有的会比较还是有另外一个。然后我想更简单一点，就是说更准确的把这个东西画出来，更准确。是这个，侧面，太明显了。尽量维持它的透明度，色彩让它碎发为主。要接色对，这个时候给这个接色很漂亮。我这个按下去，这前面这个就会亮起来。这是我的造型的 Q 这是这个牛板的石头造型，比较可能出来了哈。然后呢，有些地方咖啡色，这把漆，那这个它是它，你要运用你的想象，想象从哪里来？有时候很难凭空想象，
可能是你对石头、海边石头的观察，观察以后的体会，也就是在那个古话论里面讲的外师造化，中得心源你内心里面的体会。然后呢，这个足精彩都客气的，自己播感就精彩我已经不能这样。来，现在我画暗，这个它暗就要抽出来，所以不是你把每一颗石头画得开来，是每一种造型、每一种色彩、每一种色彩出现的自然变化，很精彩，又很协调，这才叫艺术画，而不是开赶快开赶快是没重点，没意义啊，没点意义啊。对，所以你要看有些人像是有他特别的意义的。会讲钱，前面这个是白的，就是这个，这个边边没有，然后你看这个边边，对吧？没有形成，你回路这条，很麻烦。这个是一种感觉，说，我觉得这个力度够不够我这个地方需不需要加？所以我才讲说，你不需要用头脑去思辨、去推理，你只要感觉，你那感觉起来，你就感觉一切还是画完都回到视觉。我之前讲说，唯独深入你才可以浅出，所以我把画告诉你是什么，它就是视觉。不管你是油画，不管是任何画的，包括书法还是视觉，视觉就是眼睛看到的角色的感觉。那你要从这边下手，对不对？你看我这个地方这样画，这个地方呢，就要结束，所以这张画就变成说，也有一张照片的一张创作，像这个也好，就不会是那种一层一片的东西。这里面当然有很多你的巧思呢。这个画法石头画差不多，我在以前石头画没有画的很多，但是呢，它里面会有很丰富的变化，很有意思的变化。继续来撒这个盐。每一粒石头，到尾要像鱼仔，它这么珍贵，这么的漂亮，这么的可怜。来列来一次。
参考上面的所有的东西。任何时候，我们是个接收讯息的工具好，然后它是传送讯息，它传输出来讯息是什么，取决于你怎么接收，所以有各种的可能。好，那我现在这个地方看看，比较双尾，这个是大型后，这个先这样子，先来看。我们先看这个石头这边啊，我没有画很多，我没有画很多哈。但是这块石头本来很碎的，让我变成一个大石头，它连接在一起，它才有力量。你把它分得很碎，跟浪一样碎的话，就可以。当然你可以画的多一点，每个人的手法不一样，还是想要怎么做不一样。那我跟你讲的是这样讲啊。我从来没有想到怎么做，就是不预先设想，在过程当中去随着那个，就是说当时的情绪感受，包括在场这么多人的念力加持，顺着走，不要去，所以我们称为艺术家，不是你事先设计好要怎么做啊。那现在我石头我先不管，我要把浪做更精致的描绘，这个浪。这个浪呢，我们做更精致的描绘啊，谢谢。就是把那个重点在那个浪哈，所以我把浪旁边做一些，就是说它的那个。那我下礼拜哈，我想如果没有变化的话，我就画我们当天经过旁边拍到的一些照片。那我觉得也蛮精彩的，也很生活化，很适合跟大家分享。如果没有别的变化的话，我就画这个东西。你看这个正方、侧方、变边各种可能。那我最后选择还是用毛笔去画，是因为可能平常拿毛笔拿习惯了，不像我们喜欢我们拿快点拿习惯。拿刀上就是定点。那现在也蛮有趣的，像很多外国画家，现在很多画家人手一支毛笔，是中国人。那画画是这样，每一个笔画都应该像下围棋，每一步骤都作用，而不是毫无意思的。那每一个，就是我这样教，它不是有它的意思的，那个意思可能你没办法很清楚的知道它是什么意思，可能。有时候画会做那个自然的去画，甚至有点像无意识的画，但是呢，那我们怎么看，它会准确的？没有绝对准确，只有相对准确，那怎么办？投入忘了自然，它怎么神在一起，它会带给你。就是像投篮，很专注，对不对？也奇怪，我是新手，也是投进，专注进入状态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就是神在一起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我才想说，不要着技法，那技法东西只把你挡在那边，那技法知道，就我们这样画就已经讲很多技法了。好，那这个浪呢这样变过来，你一定要有一些深浅，你不可以都每一。如果说这边受光法的话，这边看上去，让这个像花一样。但是你要让它白，就尽量少画，画越多越不白，画越多越不白。所以我画一开始会画的比较多，但是越到后面是怎么样？越画越少，然后看得多。你要看看，在哪个地方很适合给它致命的一击，就
就结束了。千万不要画到最后跪塔啊，你知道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看画面一样看，它就是有一个距离的，所以我们常常会画过头的不知道，够了就好了。所以我才讲的叫做适可而止。那个适可以变成试验的试，也可以变成视觉的视，视觉的视啊。你觉得够了就好了。重点是在这里，所以我现在要不断的来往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就很白了，再给一个强度，再给一个强度，它也还是有强弱的哦，这边是比较碎的啦，也是比较主要的。这个风，它颜色你看都是偏蓝色，再补一点蓝色颜色，它的单调，能往后补，它才不会太单调。边画边整理，所以它很像是球场打球，不需要设计，因为这个计划很多内容上变化，你只有回归做什么专注啊，平常做平常练习锻炼。好，那我再把这个底下那个的加深，它的让更结实，像石头一样的，它就越来越结实。你越结实，它的力量就更强，在画面上的力量更强。所以我到最后仅扣住这个，其他的东西我就放过。这样子才会精彩。我们极尽所能来表现那个精彩，才不会浪费子弹。我们常常把太多的颜料、太多的时间、功力都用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所以说，精彩嘛，精彩。所以我才认为说，我们要学的是这我刚刚讲的是一种美感的字，所以也就是我们对美的一种素养，而不是去学模考技。这样子对大家好像会有帮助。那我们可以说的更准确一点。我上课的那个班，我们不是在教画架。每个同学呢，如果说你讲的过程，我们每个人都会集中自己成为一个好的画家，甚至是更好的艺术家。别的东西我不懂，但是我说在艺术的体会上，我愿意这样子讲，平常可能低调特别一点，在艺术的体会上，我是很深刻的，别的东西我不讲。然后呢，像这个白色这个白你也可以喷一点，这个白因为像这个碎烂然后这个白你也可以。基本上是不掉。3.5分。安尼啊？还有20。收紧啊，安尼。我要收紧，我嘛唔知我今日变安尼哦，所以我刚刚还怕说我们时间不够啊。意思我可以再画一张。好啊，再画一张。它一定会有些碎的啊，到上面你可以把它喷什么，这样很单调啊。好。对，它这个地方就不会完全的平单调。这个不要去。就有层次。然后方向，然后这边就好，上来，收混好的，就这边把虚化掉。如果说你觉得像这个是可以单一点可以勾1-2笔，比较多，多加变化。
要干一点，这个水分不能多，因为它没才能干。你水分一多的话，还水啊，就会干，你会动起来。增加层次，不一样啊，不一样，入为不去化就会深入了。要注意到人为的东西铁定会有惯性，所以我常常会泡让它正来一点，惯性多了以后就会变这样。远水无波，远山无村啊，这是比较近的水，我会看到这个波纹；远的东西我就不管。那这也是运用这样子方式来制造空间，远近关系。记住最明显这一块，我的诉说。像这个一开始我本来是以为说这个要惊涛裂岸、卷起千里堆雪，到最后没想到这么细腻。好，我们画的虽然是烂，但是我们用手法是很细腻。差不多，现在看一下啊。不用再不要去画太多，可以把焦点做。它不足的部分就干一点点啊，再去做一些渲染。那很简单，对不对啊？不要太努力啊，要想要啊。它会比较想要，它那个答就会被这个偏橘的色彩呈现出来。但是你也要把握一些原来的色彩啊，不要全部那个。那这个地方，这个白就比较不见了啊。然后呢，我已经照了第二次色，对不对？啊，有些地方我也可以再把更深的再重新提一下，有一些冷色啊，包括这种蓝色的颜色，就颜色，让它的力度更够。但是差不多就好，不要太过度的话，颜色导致叫做什么？叫做弄巧成拙，视觉情感。你看啊，我这个地方做一些颜色，它这个石头更亮，别啊，你看水彩这样子感觉的话，我这样画的话，就是我所讲的。我下次再画，同样的干就不一样，所以不可复制的。我怎么做出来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很多的画面再画一次可以画出来，因为为什么？它有技术，技术里面有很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？你要记得它怎么做。技术就是记起来的术语，要不然你都没记按他做啊。你就是会记按他做，看得出来要按他做，它可以重复一次再一次啊。那艺术性就这样。所以很多人对这东西没有了解，没有了解，所以说有学到一项技术，他很得意，没有说你画得到画很漂亮，但是你只会画得到画，你只会画那个样子，那就是因为技术的层次，但是如果说你有这种能力画这种技术，那我就鼓励这样更上一层楼，更上一层楼，拜托大家技术，老师，我们可以成为工匠。宗教修行也是这样，很多人就会把它寄托。其实以佛教来讲，它是讲解脱，它不是讲寄托。寄托是什么？我拜的观音佛咒是那个是阿弥陀佛，他会帮我解决所有问题。我这个基督教我很麻烦，其实那个叫寄托嘛。也是比较成熟那我跟大家讲，就是解脱不是寄托，你不是寄托在我的门下，我的技法里面，你会画，我离开我这个地方不会画，不是，你要解脱，你自己就是大艺术家，好不好？是这个意思。